Hello，大家好。这节课呢，咱们来学习一下橡皮擦工具组。那首先呢，先来找到咱们的一个橡皮擦工具啊，选中橡皮擦工具啊。橡皮擦工具是干什么的呢？那么它就是用来擦拭图像的内容的。那首先呢，我这边打开了一个图像啊。那首先大家来注意一个小的细节，我打开的图像，看到我的图层啊。图层上面呢是一个图层叫背景图层，然后我这个图层呢有一个特点是，现在这个图层呢是一个锁定的状态，就后面你看到是不是有一个小锁，对吧？好，在一个小锁锁定状态下面，咱们来找到这个橡皮擦工具。然后呢，橡皮擦工具是这样一个圆啊，那这个圆的话呢，大小是可以随意调节的，就是你可以自己调节这个圆的大小。然后咱们看上方的属性栏，上方属性栏里边啊，第一个可以调节大小，然后下边呢也有一个硬度值，就是你去擦这个圆的边缘的一个细节了，对吧？边缘的一个过渡的啊，然后再往后边呢，这个比如说这个样式是一样的啊，然后再往后边选择画笔啊，用画笔擦，对吧？然后再往后边呢有一个不透明度，还有呢这个流量啊，还有一个抹除历史记录。那这边咱们先不勾选啊，先不勾选。那接着咱们来看一下橡皮擦是来干嘛的啊？首先现在咱们图层在锁定的状态下面。然后咱们在图案中来擦拭啊，好，你要把这个内容给它擦掉，对吧？擦，擦的话，你看怎么会变成一个红色，对不对？那红色哪来的？你看咱们这边的一个背景图层啊，这咱们的背景颜色啊，背景颜色是红色，对吧？而咱们当前图层呢是在一个锁定的状态下面。其实这个问题呢，在前面啊课程中咱们是有提到过的啊。就咱们当前图层如果是在一个锁定的状态下面，你这样去擦的话呢，啊，它会直接给你画一个背景色上去，对吧？它会直接给你画一个背景色。如果你背景色是黄色呢，你就擦一下啊，你看它会变成一个黄色。所以这是咱们当前图层在一个锁定状态下没有办法就是擦出一个透明的效果来啊，这是一个锁定状态下面啊。那么咱们可以呢把图层解锁，对吧？好，咱们点击下小锁啊，把它解锁。好，现在咱们图层已经解锁了。解锁的话呢，你再去擦啊，用橡皮擦工具啊，你这去擦的话，你看现在就是把咱们这个像素给它删掉，把咱们当前图像中的像素呢可以直接给它删掉的，知道吧？完全删掉啊。就是变成一个透明的，什么透明？就是你可以在这个图层的下边呢，再去创建新的图层，你可以再去给它填充一个颜色，对吧？比如说咱们可以换成一个蓝色啊，给它填充颜色，你看可以对它进行颜色的更换，对不对？就是它显示到下方图层上面去。而且你用橡皮擦工具去擦的时候啊，你擦的话是只能擦掉你当前这个图层上面内容的。比如说现在咱们图层上面现在已经有2个图层，对吧？啊，上面这个呢是上面有这个有咱们这个水立方，对不对？有这个树，然后下面这个是一个蓝色的底。现在我选择我蓝色底，但是我想要把我这个水立方擦掉，你能擦掉吗？现在你擦啊，擦的话是没用的。你其实是把什么擦掉呢？你其实呢，你看一下啊，把上面水立方关掉，你其实是把你这个蓝色的底给擦掉了。所以呢，大家注意这个问题啊，就是很多同学是容易出现这个错误的啊。咱们新同学啊。那么在擦的过程中呢，就是可能图层会选错，老师怎么老是擦不掉呢？我这个东西，对吧？在图层多的情况下面，所以你现在擦的话是只能擦掉你当前所选的这个图层上面的像素的啊，可以把这个像素删掉。你看，咱们选对图层，把这删掉，对吧？然后背景先隐藏啊，可以把这个内容给它删掉。那么再看到属性栏的最上边、最后面呢，有一个抹除啊，这个抹到历史记录啊，抹到历史记录，对吧？那这是干嘛的呢？咱们把它打一个勾啊，然后呢，咱们再擦，你再去擦，你看。是不是可以还原咱们之前的图像，对不对？这个是不是和咱们上节课所讲的这个历史记录画笔工具是不是很相似，对不对？就是一样的啊，其实就是一样的，就是大家可以找回啊，它可以找回内容。你看啊，可以把这个图像呢完全的找回，对吧？所以呢这边你看你要删除的时候，你可以把这个不要勾选啊，取消掉，然后呢去删。你要找回的时候呢，可以把它打一个勾，然后可以呢进行这个内容的一个找回，对不对？所以这是非常方便的啊。然后呢还有这个不透明度啊。不透明度的话，就是你降低啊，它不会完全的把你这个内容完全删掉。你一擦一下，你看它会变成一种半透明的效果。咱们先把它提到50%左右，好，然后再去擦啊。你看这个它会变成半透明的状态啊。你这样慢慢的擦啊，多擦几笔啊，这边擦拭啊，擦啊，你看它会变成半透明的状态啊，降到30%左右。你看它是半透明的，对吧？它会有些内容啊，擦咱们水立方，你试一下啊。看它并没有完全的擦拭掉，对吧？如果你把背景给它填上来呢，你看它后面会显示这个蓝色的背景，但是呢又会显示咱们当前这个内容啊，就像咱们去降低这个图层的一个不透明度是一样的啊，就是它的一个不透明度啊，这样可以去擦掉一半的像素啊，留下一半的内容下来。所以这是它的一个不透明度流量的话，就同样的概念呢，和前面所用的是一样的啊。好，那这边咱们先用这个抹到历史记录啊，咱们先来恢复一下啊，用这个不透明度为100的啊，咱们来恢复原图啊，擦一下啊，
啊，咱们就会恢复原图，对吧？然后背景上面这边有一个空的，对吧？那你恢复一下啊，咱们擦一下在上面啊，因为咱们背景图的话呢，也是原图呢，也是咱们这个水立方啊，所以咱们直接这样擦啊，可以恢复原图的啊，可以恢复原图，恢复到你原来的一个历史记录状态。好，那所以呢，这样咱们就恢复原图啦。这是咱们一个橡皮擦工具啊，可以删除像素啊。一般是咱们怎么用它呢？一般就是要删除像素的时候会用啊，直接呢把它删掉，然后你要给它填充什么样的背景，咱们会用到这样一个橡皮擦工具。然后接着咱们再看一下和它在一个组的就是其他工具，还有这个硬度值都知道吧？硬度值的话，现在0，就是它有这个过渡效果。你看虚边，对吧？如果硬度值是100的话呢，你这样去擦啊，你看就是这么硬的一个边啊，这个应该都知道了，对吧？咱们这几节课呢都有讲的这个东西啊，都讲的这个知识，然后呢把它擦回来啊，抹除啊。接着呢再看和它在一个组里边的这个背景橡皮擦工具。那背景橡皮擦工具的话呢，你看先来看一下上方的属性参数啊。属性参数呢，前面特别的有这3个选项，这个前面3个选项是不是咱们在前面的某一个工具中呢，是不是有讲过？在哪个工具呢？在咱们这边的颜色替换工具是不是有接触过3个工具，对吧？就是你去擦的时候啊，它会识别色彩啊，会识别颜色。比如说咱们换一个图像啊，重新打开图像，咱们可以打开这边的一个人物的啊，打开人像的，好，打开人像。打开人像之后呢，现在咱们背景是黄色的，看到没有？是黄色的啊。好，现在咱们这边选择这个背景橡皮擦工具，然后呢这边先解锁啊，不然的话会给你自动上色，对不对？先解锁，然后呢前面这个选项里面啊，看一下这个选项，第一个是连续啊，就是你想怎么擦就怎么擦，你看可以全部把它擦掉，对不对？然后还有一个呢就是取样，对吧？就是你现在鼠标一点下去啊。你现在所擦的什么颜色，它会识别你这个颜色，只把你这个颜色给它擦掉，然后后边容纳值的话就是它这个选择的范围，你可以把它降低一点啊。降低的话，通过这样的方法，咱们可以擦一下啊。你看，可以把这个背景给它擦掉，看到没有？你擦到头发上面去没关系的，它不会把你的头发擦掉。但是呢，发现呢，这个头发里面有一些黄色没有擦掉，这是因为咱们的这个容差值呢不够大，对不对？那么咱们再恢复一下啊，容差值你可以把它调大一点，调到30%左右啊，然后再从这个黄色上面啊点下去，然后再去擦，你看头发里面呢又会多擦掉一些，对不对？和它相似的颜色呢全部会被咱们擦掉啊。但是呢这个头发颜色和咱们第一次擦下去的那个点那个颜色，这个取样的颜色呢是不一样的，所以呢它不会被删除掉。所以这是一个背景橡皮擦啊，一个背景橡皮擦的它的一个属性啊。你看这样可以把它擦掉，对吧？然后呢这个头发里面你可以再去擦一下，看。利用这个橡皮擦工具呢，也可以把这个发丝抠出来，看到没有？有这样一个特点啊，是不是可以把咱们发丝保留下来，对不对？你只要这个点是吸取在咱们这个黄丝上面啊，吸取在背景上面，因为它们之间的本身这个色彩的反差是非常大的啊，所以这是咱们这一个。然后再往后边最后面这个咱们也讲过了，就是背景色吧。你的背景颜色什么颜色的，你去擦的话，就只会把你和背景颜色上面一样的颜色去给它擦掉啊，就是它的一个取色的，对吧？你看。现在我的背景颜色呢选择这个颜色啊，所以我去擦的话呢，这个人物呢也会给它擦掉，因为人物上面大部分呢是我这个颜色，对吧？都有这个颜色在里面，所以这是咱们当前这个好，恢复原图。然后这是一个背景橡皮擦，背景橡皮擦的话呢，咱们一般是用在抠发丝啊，一般是用在抠发丝的时候呢，咱们会用到比如说一些还有呢，在抠一些这个树枝的时候啊，咱们也会用到这种背景一般是去除背景的时候呢，会用到这个工具。然后再往下边呢，有一个叫做魔术橡皮擦工具，好。这个工具呢，它也是通过一个色彩识别来进行内容擦拭的。选择了魔术橡皮擦工具之后，首先上方这个有一个属性呢，叫做容差，那么也就是它的一个选择的范围啊，也是通过你现在你去擦拭啊，你去点击鼠标一点下去的时候呢，你选择的这个点，然后通过容差的扩散选择颜色，然后把相同的颜色全部给它快速的删掉。看一下啊，这个东西就不是这样按下去不要松去擦的，是直接点击的。好，容量值呢咱们可以调到一个30%直接呢在这个地方来点一下，看到没有？我这边一大块的和它这个颜色和咱们容差值相匹配的这个颜色的全部会给它删掉，而且呢非常的快，一次性就删掉了，对吧？然后呢这边有一个连续咱们是没有勾选，对吧？就是说中间如果是有断开的，它也会给它删掉，不是连在一起的颜色也会删掉如果咱们勾选连续那么只会它们连在一起的会删掉。像下边如果是有一些不连在一起的，你看这边这样去点击这里如果咱们现在勾选的连续，对吧？那只会把这边的删掉。如果不勾选连续，因为这里面这一块的颜色和这边是不是一样的？那这边也肯定会删掉咱们把这个连续呢取消然后呢再点一下你看这边是不是也删了，对吧？就说它们不是连在一起的内容也可以给它删掉它也会识别，它也能识别，只要是你这个图像上的。所以这是一个连续然后对所有图层取样呢，
对所有的取样的话，就是你这上面呢有多个图层，对吧？可以对这个所有图层取样，对吧？你去擦的话呢它可以识别你图层上面的颜色。当然，咱们当前这个图层上面是没有颜色，对吧？如果是有多个图层的时候呢，它就能进行识别啊。然后后面一个不透明度，那就是它的一个删除的一个内容呢，你可以点一下，你看。咱们这边不透明度降到50%，你这样去点一下，你看这边它并没有完全的给你删掉，对吧？它这边还有颜色在里面会呈现这种半透明的状态所以这是一个魔术橡皮擦通过容差值这个咱们在做一些这个物体的抠图的时候，咱们会用到，比如说一些这个纯色的颜色比较单一的一些产品单一的一些背景的时候呢，咱们可以用这个工具，可以直接去做一下这个抠图那前面这个不太合适前面这个因为它的颜色呢。有这个界面在里面，对吧？你看擦一下它因为这里面的颜色不一样，所以它识别的话呢不是很强那么大家呢也可以通过这个调节容量值调到一个60%，对吧？然后连续呢把它勾选然后擦一下，你看可以擦掉一大部分，对不对？然后中间这边擦一下这里呢再擦一下，然后这边再擦一下，对吧？这里擦一下，这里擦一下，你看就可以把咱们这样的一个水立方给它抠出来，而且抠出来效果呢还是不错的，因为它背景颜色本身和咱们这个里面这部分内容的颜色呢是差别非常大的，所以咱们擦的是比较干净的还有不透明度提到100可以一次擦掉，就不需要你这样多次点了。这样你看就可以快速的用咱们橡皮擦工具呢把它擦出来，对不对？然后呢，还有咱们中间你看这个树枝里面特别是在做这种图像抠图像这边咱们把这个树枝里面很小一部分内容给它抠掉。你如果是用这个其他的选出工具那是很不方便的。那你可以直接呢用咱们这边的魔术橡皮擦工具，因为这一块的颜色是一样的，对吧？然后呢，咱们这边点一下，你看消失了。然后这里呢点一下，这里点一下，因为它不要你去画，只要你点击，对吧？它自动识别颜色，给你做这个删除然后如果是你感觉这边擦的内容太大了，对吧？那你可以降低一下这个容差值，降到20%，降到10%，然后再这样去擦拭一点一点的，就可以把咱们这细节这个树枝这个树缝里面的这个应该是这个背景，对不对咱们都可以把它删掉那么这样你看就非常方便了。所以呢，在不同图像的情况下面，咱们要去选择用什么工具的时候呢，就是每个工具有每个工具的特长，对不对？它有每个工具的特点你需要去把咱们这些优势呢利用起来在咱们通过咱们这种实力呢多加练习，那么从而就知道什么情况下面咱们应该用什么工具，什么情况下面呢应该用一个什么样的方法呢去处理当前这个问题这个就是在咱们这个案例中在咱们后期中级课程、高级课程的案例中呢进行强化让大家呢能有这样一个运用软件的能力。那这边咱们这个工具的话就这样子3个工具大家呢自己课下去练习一下。橡皮擦工具直接进行涂抹擦拭内容，对吧？这边直接涂抹擦拭内容，直接删除内容。然后这个背景橡皮擦呢，它有一点点识别的成分在里面，对吧？它进行颜色选择，进行识别，你可以手动的去擦掉类似的颜色、相同的颜色。然后魔术橡皮擦呢，直接点击把全部相同的颜色一下子给你全部的删掉。所以这是这个橡皮擦删除像素，就删除你这个图像上面的像素这样的一个它的这样的一个功能那行，那么今天这个橡皮擦工具组的话呢，就给大家讲的这些内容，大家自己课下呢去练习一下。那这节课呢就讲到这边，咱们下节再见，拜拜。